好来，乡亲啊，这段时间会当安排到台南佚佗，日时会当看兰花展览，暗时会当看灯会。 2026台湾国际兰花展览会于明仔载举办到3月16，地点就伫咧后壁花卉创新园区上场。这摆头一摆含花卉科技联合展览，预计会正热烈，让人家耳目一新的这个 AI 创作，但是主题还是人文，主题还是这个兰花，所以呢，可以让很多好朋友能够看到真正台湾兰花的软实力。 今年规划4大展览区，到达世界名画含特殊喷墨兰花的创意设计，邀请民众同齐来遮欣赏。到目前为止，我个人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棒的一个兰展，那包括有一些新的元素、创新元素进来。台湾国际兰花展览是台南的年度国际盛事，当年拢会上真侪游客来遮参观。今年拄等灯会，邀请民众。 Hello， 我是蒋欣梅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华视新闻 YouTube 频道。